有一段时间没有来 US 这边了，今天来 US 这边看一下他们更新了什么款式。纯白色连衣裙要稍微有一点点特色的那种才会好走，如果你就非常简单的那种没有任何特色的白色连衣裙，它是没有那么好走，它跟其他颜色不太一样。在快时尚市场货里面，这边的款式算是走在时尚的前沿。如果你拿这边的款式回去不太好走，那你们就要看一下你的客群是否匹配。很多亲们可能做服装的时候都会有这样的疑惑，算账的时候是挺赚钱的，但是实质上没有钱。出现这样的情况，那只有一个原因，就是账没有算对。我们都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就是如果说你一天打非常多的新款，或者是进非常多的货，那你那天的收支是非常不平衡的。因为比如说你拿个几万块钱的货，但是实质上你当天只能卖个一万块钱或者是几千块钱，那像这个样子的话，你的收支远远是达不到平衡的。这样的情况是很正常的，但是我们算账的时候一定要自己心中有个数。如果你连续一个星期之内或者是两个星期之内你的收支都是非常不平衡的，就是比如说你的收入远远跟你的支出是差非常远的，那像这样的情况下你是很难赚到钱的。一般我们规模比较小的情况下都不会有每天做账的这个习惯，不会说把每天的一笔一笔的钱或者是支出收入多少给登记下来，但是我们一定要做到心中自己心中有一个账。连续超过两个星期你的收入远远低于你的支出，那这个时候你一定要考虑你目前的这个经营方式是否是对的。有些规模比较小的实体店一个月可能就是赚3到5千块钱这个样子，但是这3到5千块钱除掉了房租水电的这些，在货款压一点进去，你们手上是没有多余的钱的。你们算账的时候是赚钱，但是实质上这个资金是没有的。比如我们拿了一个款式压住了卖不出去，这个货款是2000块钱，我们不能说我们只是亏了这2000块钱。假如你这2000块钱不是拿这个款式，是拿其他赚钱的款式，那亏掉的实质上就是这2000块钱的一个货本，再加上你赚钱的那个利润，这样才叫机会成本。这样算账你就会很有压力，以后去批发市场选款的时候你们就不会随便的选款。选这个款之前你们自己大脑里面肯定会想着说，我这个款式拿回去到底是赚钱的还是亏钱的，即使是亏钱的话那是亏多少。服装这种时尚产品它贬值是非常快的，所以我们盘点自己库存的这个货值的时候，不要觉得说我当时100块钱拿的这个衣服我现在还能值100块钱。有些朋友还会按照卖价盘点这个货值，这样的算法肯定是不准确的。服装没有变现之前实质上它只是一堆布而已，有些衣服你即使拿的时候是100块钱，但是100块钱处理不出去的时候，你80也要把它处理出去，80还卖不出去，那就只能一直的降价，降到它能够处理为止。